慢些少留前面有棵树咧冧咗啦，系咪啊？拦腰断咗呢棵？街上嘅树木系咪每一棵都有政府部门打理嘅呢？呢个位置最大嘅危机就话，一路以嚟咧冇人巡查树木，同埋咧我哋拣咗好多嘅容易倒冧嘅树种，咪容易折断嘅树种咧，喺个交通嘅要道上面栽种。呢一度嘅树木东歪西倒，睇上去好似一个树林，但呢一度其实系钻石山农场道同大磡道交界一个分隔车道嘅植树带。在康文署做过多年树木管理的张少荣说，就这样望下去，很容易就可以察觉到这里的树问题多多。这棵树呢，有一个银玉宽呢，个树的树身是严重地倾斜向这个农场道方向，亦都看回树的根部的位置已经离开了个泥面，准备向那边去倾斜的，那变成也是一个很大的威胁，看到树已经倒在里面了。一棵鐵刀木，大家看到個樹比較黑身少少，就向下面跌下來，其實棵樹已經折斷了。那我們粗略估計一下這個位置，就這樣短短的二三十米範圍裡面，我們可以數到過十棵至二十棵樹是有問題的。問題樹的路段不止這麼短，走前幾十米情況更加混亂。在裡面也有大型的樹木是經倒塌了，壓住隔音屏障，因为现在看到这么大型棵树是压住个屏障上面，而是不甚至一棵的。行近一点看，就是后面想到树之后是连根拔起的，那连根拔起之后想到树下来的时候，你看到是砸了后面这棵树。那我们看回这件事的话，当它砸了这棵树的时候，就出现个骨牌效应了，连这棵树都想埋了，那这棵树想埋之后就砸到出面这棵树。那现在我看回形势上面，棵树是直情是会向这个马路这边倾斜过去。张少荣说，这个混乱的情况已经持续了年几，树木办就说他们都有人去巡查过，认为问题不是那么大。其实我们都看过，就发觉有一大部分其实大致上都良好的，只不过有几棵他就倾侧了，但就其实个状况就未去到一个好危急的情况。其实这些树虽然好像还在公众地方，但是伍子君说，这里不是政府部门管理的地段，而是受地契的规管。地政署已经多次要求该地段的业主和他的管理公司妥善管理这一带的树木，不过效果不大。最近我们就发觉，其实似乎管理公司那里就不是太积极，所以我们已经加强力度，就同即系通过地政署咧，就叫那个物业管理公司咧去尽快去处理咗佢。我相信呢件事应该会好快解决到。快成点啊？应该会好快。近期接连发生冧树引致伤亡嘅事故，政府管理树木嘅能力有几高，继续受到公众质疑。其实全港究竟有多少棵树，条数都不是那么易计，管理树木的政府部门就多达八个。管得最多树的就是康文署，有大约七十几万棵树，其次就是路政署，都要管差不多五十万棵树。另外房署、水务署、渠务署、土木工程拓展署都有管树，不过树木就少得多了。如果只是计已建设地区，全港就有多达135万多棵树，负责管理的人手就不够300人，当中拥有树艺师资格的就只系得130人。伍子君就认为人手不算少。人手方面，除了自己的员工之外，其实我们会外判的嘛，我们有我们自己承办商，同埋我们有顾问公司。咁呢个咧就因应翻嗰个工作嗰个量的大小而作出一个适当的调配。发展局说，相关部门在过去几个月已经大致检查了全港人流高、车流高地点的树木，识别了千几棵树，需要作详细检查，还将资料发布给公众参考。但这些资料又是不是这么全面呢？专家就说，很容易就可以找到漏网的问题树。港岛天后庙道车来车往，在旁边落楼仙街的斜坡上面的血桐树就榜上无名了。
就發現佢樹腳咧有好多嘅地方咧係露咗一啲有腐爛跡象嘅木出嚟嘅。咁即係話成棵樹個樹腳嘅支撐嗰個位置咧，有機會其實根本嗰個支撐已經慢慢失去。在大風的時候就會令到它吹斷，所以這棵樹我覺得是有一定的危險的。U 和道同樣是繁忙車路，這裡整大片斜坡種滿了樹，全部都不在發展局的名單之上。這裡的樹很多根部都已經被石屎封死了，有些更加倒了。蘇國賢更加擔心，看回這個斜坡，其實就上面的樹呢一棵一棵咁樣死，個原因就係冚住石屎之後咧，啲根慢慢焗死啦，攞唔到空氣啦，攞唔到水咧，咁其實就慢慢會死亡。咁我自己其實確實有啲擔心呢度嘅樹喺強風啊之下係會構成危險嘅。頭先後面有一啲樹亦都有啲枯枝已經跌咗落嚟嘅。翻到去九龍城嘅學校區，喇沙利道嘅一排樹亦都榜上無名。蘇國賢話：呢一度係冧樹黑點，呢一棵叫做樹頭菜，修剪不當就害咗成棵樹。其實它的木對於抵抗腐爛就不是那 麼好，所以一造成那麼大的傷口就很容易會爛下去。危不危險呢？第一就要看看那個洞究竟有多大，但是確實在這一區打風落雨冧樹是多的。其實類似的樹洞問題在尖沙咀梳士巴利道的一棵黃槿樹都有，這裡前後有成三個樹洞。这棵树在发展局的名单上面找得到，上面还讲话树的情况严重，需要密切监察。而那些树洞入面的木头呢也都看到是已经是即腐烂得很严重，是粉的还有是很脆的。如果这些树洞是大家互通呢，就令到整个伤口呢非常之大了，有机会影响了它整棵树对那个斜的树干的支撑，就有机会会断的。不过苏国贤不明白的就是为什么喇沙利道那边的树就没有被发展局放入名单里面。那个情况都是很相似的，就不明白为什么这棵摆那些不摆呢。不过树木办就说有关部门应该都有检查过苏国贤所讲的漏网树的地段，只是他们认为问题不是那么大。其實那些我們可能是用了樹群的方法，我們已經是寫了，譬如說我們已經講話我們這個星期內要做樹木修剪的功夫，那那個其實呢就不是去到一個風險度高的情況。除了講人之外，調翻轉亦都看過方法，究竟在很短時間之內看很多樹是不是真的能夠透過一個完整的目測法去做到呢？這個很明顯是不可能的。要檢查一棵樹究竟要多長時間，本身是註冊樹藝師又是城市樹藝師的蘇國賢說，根據國際標準用一個完整的目測法來檢查一棵樹，閒閒地要用一個小時，亦都要有專業的輔助工具。這一棵細葉榕亦是樹王，綽號叫一夫當關，在正港島區天后廟道和黃龍道交界。蘇國賢說目測法強調要360度圍著棵樹咁睇，有需要的話還要爬埋上去睇。應該是那個位置跌下來的木，這些木其實就很脆，一咬就爛了。如果木去爛到這樣的程度，其實棵樹就沒有支撐了。還要挖下附近的土壤來檢查，用了都差不多整個小時，蘇國賢才這樣說這棵樹的問題不大，只是過往修剪的時候部分枝頭有頭重尾輕的情況，有機會折斷。其實樹木是否健康，是否容易倒，跟它們的生長環境有很大關係。過去幾年間政府推出了綠化總綱圖，由土木工程拓展處執行，花了3億7千多萬元，在市區種了很多樹。好似黃大仙上村對出的呢十棵用盆種的攬人樹，亦都是總綱的一部分，用了大約60000元。不過張少榮話：好明顯是種錯樹。其實我哋睇翻樣嘢，攬人樹咧係一啲比較大啲嘅樹種，雖然係一啲細葉嘅攬人樹咧，其實都可以差唔多一棵燈柱咁高嘅，一個燈柱咁高嘅。咁仲喺1米乘1米嘅花盆上邊咧，棵樹明顯話俾你聽個健康已經出現咗問題。再睇前少少嘅話咧，有啲樹基本上開始枯死嘅。
不過土木工程拓展處回覆，他們經顧問詳細研究之後，才決定這些盤來種植這些樹身較細的細葉欖仁，其他地區亦有成功例子。香港的市花洋紫荊和它的同族公粉洋蹄甲近十年种到周围都是，在尖东海滨公园六年前康文署就在这里种落了200棵，用了130万由前九广铁路支付。不过树木专家就说，在海边种洋紫荊这一类树是绝对错误的选择。为什么不适合海边呢？因为它最怕盐分，海边的风就吹起盐，盐吹埋嚟它就冇嚟精神噶啦。咁點解唔可以喺當風位種呢？就因為佢洋紫荊嗰啲枝同埋莖比較脆弱，嗰批樹咧就冇乜前景嘅，好抱歉咁講，因為佢根本就種錯曬位。種錯樹、染錯樹，受害嘅唔單止係我哋嘅樹木，浪費咗納税人嘅錢，林樹傷人嘅危機亦只會升級。